回来。我答应大家教的这个滑板吊球今天终于有机会了。那基本动作呢我就不说啦，因为这个就是带动嘛，带动到身体再带动到手。那大家如果想知道这个动作具体怎么做呢，去看我的这个四十级的网络基础课程的视频。我就稍微讲一下这个滑板吊球跟正常的吊球它有什么不同的地方呢。首先它动作都是一样的哈，从下面到上面的一个带动，看我这样带动，这里有个转开的动作，这开始这么下来。拍面的不同，然后这个握拍呢，正常吊球握拍是这样子，但是呢滑板吊球它要一个转拍的动作，拍子转再打。那正常吊球它击球点是打这儿，滑板吊球击球点是打这儿反面啊，一个是打这外侧，一个打内侧，它不同在这地方。然后动作呢，拍子不是这样下去的，是这么下去的，所以你的握拍要转过来这么打，本来这么打变成这么打。这么打，不是这么打，是这么打。所以这个变拍转过来，所以握拍啊稍微松一些，因为你光是扭这个手腕就不舒服，不是转这个手腕，你看这个多别扭，它稍微松一点，转一下，转一下，转一下。自然就把它翻过去了，啊！如果为了增加这种隐蔽性呢，那你在转身的时候呢，稍稍往这边转多一些，然后手腕留这一边，好，往这个方向，让人家觉得你是往这个方向打，但是你的球是往右走，你多往左转一点，球呢多往右边一点，啊，这就是造成一种矛盾。那这是顺的。打对角，对吧？那这个就是，它这个就是逆的，手往这边流，身体往这边去。到对角，掉滑板，掉对角，滑板，对，所以它有一个这个拧的比较多一点点啊。觉得你好像是往这边打，那事实上最后你还会转一下方向。按理说呢，这个切球切得越多越好啊，切得薄薄，就像你削苹果皮一样，削得薄薄的，不要削得太厚了。所以就是要细腻，动作要细腻。那出球的注意事项是什么呢？就是我们出球的时候要注意一个时机。对，这个击球的时机你要看这个对方，对，因为你整个身体是往这边去带的，所以你要看这个人他准备往这边冲的时候，你突然间变向，这个效果是最好的。好，大家可以看一下我的现场演示哈。好的，接下来呢，我再跟大家支一招，就是把两个看似矛盾的东西放在一起做。比如说这个打球的节奏，我把它放到最慢，然后挥拍的速度我把它放到最快。啊，挥拍的速度跟这个节奏这两个东西不要一致，也就是说我不要节奏是这种快的节奏，然后挥拍还是这种快的节奏，啊，这种就是节奏跟拍速是一致，啊，这个就是一致的。但是如果我节奏慢的。挥拍是快的，啊，他这个就是矛盾了。有的人他打球啊，他很容易被人家看出来是打哪儿，那就是因为他节奏啊太一致了，球一来我就立刻回过去，啊，对方就猜出来。所以你把那个节奏稍微换一下，啊，中速的、慢速的或者是快速的这种节奏啊，节奏感。那这样你出你的拍速很快的时候，那你的球肯定就很突然就过去了，好像很慢，但是突然一过去。啊，一突然一加速，那你就会产生一种
假动作的感觉，所以这个就是中高级班需要做的一个事情。因为你打多了以后，你的节奏呢太固定了，以后人家就知道你打哪，我们就要打破这个节奏，打破这些规律啊。当然这个是适合中高级的学员学，初级的学员呢，我还是建议呢多练固定球路，中级班也是要多练固定球路，初级班的话呢要练固定并且是多球练习。我是不是有一集是讲练习的，我这个话题就在另外一个视频再讲，因为练习的话它也是有一些次第要去 follow 的。那这个招数呢可以用在任何一个 drill 里面，任何一个动作里面，我现在只是用这个来做示范。好啦，大家学会了吗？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的话，记得点赞、分享、subscribe、留言。有什么问题呢？可以继续跟我留言。好，谢谢大家，下次见喽。